竟然是野生的小朴仔。刚回归，本来想去六图捡点垃圾的，上来就碰到了个小朴仔，好可爱的小朴仔呀！屏幕怎么黑了？双击2下试试呢？我真服了，刚回归啥都没有，战备都凑不齐了。幸好有卡佳姐姐送的老鼠套，直接去6图捡点垃圾先吧。这个点位要是7图，辐射箱子都已经被我偷完了，气死我了呀！先赚点钱买辐射板吧。什么鬼啊？这还是6图吗？上来被一队6套围攻了。卡佳姐姐还是太良心了。666，139天前吗？又是1号位2号位的，玩7图的时候又不给我来，官方恶搞我是吧？算了算了，去刷个 boss 吧。666差点被机械狗单杀了，子弹都没了，不打了不打了。本来想开个箱子就跑路的，就碰到了有人对暗号。身为良心主播，必须回应一下。好可爱的一只小飘仔呀，必须带它肥肥撤离。话说，现在应该不是赛季初吧？怎么还有小飘仔啊？小飘仔怎么退了？只能含泪收下狗牌了。什么？听说迅猛兔加速器出了生成表情包功能。首先打开迅猛兔加速器，在首页找到 i 生图。点进去之后，点击中间的 i 表情包，想要生成什么表情包，输入大概文字就可以了，也是非常的简单。笑死我了，这个表情包生成速度也非常快，大家快去试试吧。迅猛兔现在不仅能加速游戏，还能生成表情包，简直是太好用了。